前面有一只，看到了，两只 double， 他们架凝胶很快，但是没架好。OK， 开始开始，我们这边有邀了一个。我们 JKF 诱惑的队员哦，之前我已经忘记是什么时候来认识到的，对，有点忘了，太久了。我们就直接开始吧。好的，那么手榴弹准备好，第一场直接省钱一波啊，直接开战了。等一下第二场我玩个 MP5 好了，最近蛮少玩 MP5 的感觉哦，团队突袭啊。左边有一只。哦，队友直接手榴弹丢过去，炸掉了。OK OK， 对，好久，还剩两只。这边有一只，这边有一只。C 罗，哎，掩体伤害。剩哪一只？剩哪一只？哦，这个可以，这个、可以，这个、可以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啊，1700买个 MP5 啊。我刚刚那个队友的手雷，他应该是有带那个叫什么技能、啊，那个宠物的技能，对啊，那个猴子的技能，那个手雷真的丢超远的，不错。好，那么就这场走左边好了。不过为了避免以防万一啊，因为有些观众会一直黏着我卡着我，所以我通常都会先走另外一边，然后再走最后正确的方向，这样，不然每次都被雷到卡死，真的是很惨。一起走是还好，像你看哦，等一下，我们可以看到，正常来讲一般是这样子，然后不要露出枪管啊，有没有？你看这个 JKF 没有耐心，他就没有露出枪管，这样子的话就不会被敌人发现说我们已经在这边已经卡点架好枪了。通常一堆观众跟我走到这个位置的时候，他们就一堆枪管露出来，然后脚步声狂漏，然后我们就直接被发现，然后手榴弹过来我们就全死，这样真的是被雷到爆炸，超哀伤。楼上有人是不是？被打倒了。等一下，箱子后面有一只，他下去了，剩哪一只？剩哪一只？这龟蛮后面的、哦，哦 ，OK， 抬掉，啊，不用补啦，应该是不用补。欸、很少，很久没有用 MP5 了，呵呵，真的很久，完全不太习惯。我们这边2000直接换 MP40 好了，直接买 MP40 两把 MP5 加 MP40， 有钱再买其他枪来玩吧。OK， 哦，队友给我凝胶子，还是他给其他人凝胶？好，不懂，没关系，我们等一下应该会产一颗凝胶啊。好，我们等一下就先一样帐篷战术好了。看一下左侧敌人没有出来，有些敌人会直接绕那个这个大房子后面，有些啦。哦，那个瞭望塔一只，货柜一只，货柜我没有手榴弹不能打，队友已经推过去了，不行，我这秒不到，趁他在打的打别人的时候，我先过去。货柜这个看到了，好一，他倒了是不是？救一下，救一下，剩一只，剩一只，我在最后面，哦，是哟，是哟，是哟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Nice， 轻轻松松3-0，可以很稳啊！这场队友都很正常啊，太感谢了，太开心了，哦，真的感觉好久没有遇到正常的队友了。有时候自己打得不好就算了，但是如果遇到真的是不太正常的队友，那个已经不是新手了。其实新手我觉得打得不好都很正常、啊，其实我都可以接受，我也不会觉得不爽干嘛的。但是呢，真的遇到那种乱玩的，你真的会气死哦。那个
整个火会在心中燃烧啊！不知道各位观众有没有感受过？不论年纪啊，对，不论年纪，就是真的乱玩，他冲康米的那种，真的是很哀伤。没有人，楼上很多。哎，这个凝胶是架。看一下位置，最后面，还有前面。哎、欸，没丢好，没事，没炸到我。前面有一只，看到了。两只 double， 他们架凝胶很快，但是没架好。最后一只，应该不用我帮忙吧？哎、欸，在哪里啊？楼上啊！拜拜，下去拉个血，最后一只了，最后一只了，好、哦，死了死了，拜拜。我刚刚那个敌人架凝胶真的有够快，真的超快，我觉得吓到，但是。他们架错方向了，因为我是从他们没有架的那个方向丢的。OK， 可以，这场 MVP 是队友，哇，这个很帅，五杀助攻三，输出2000。哎，这个造型好帅哦，他是怎么搭的、啊？他这个毛衣应该是比较以前的吧？然后这个造型哎很酷哎，有点想要。然后这场四杀输出1800哦，还可以，没有雷到啊，没有雷到就好，按个赞。啊！之前有观众跟我说，你最近都没有帮队友或敌人按赞啊，吃变了没有？我有时候就单纯忘记啦。